哦，袂以自我为中心啊，这叫做动性力之心嘛。所以咱若总讲有即款心的时阵，安尼叫做合天心，然后安尼就会过合人心。哦，安尼叫做极极之道嘛，嘛是叫做中恕之道啊，中恕之道啦。哦，就是讲咱这论语内底所讲啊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我所无爱，我自然袂欲别人。啊，我无爱到底是啥？就是无迄个无合理的，迄个无合理的，我无爱。啊，当然我嘛袂互别人，我不会给别人。哦，所以呢，人讲这个心有啊吼，较早人咧心，大家咧苦读心。咧电视若准备做连续剧，一定是拢安尼做，大家苦读心。啊，苦读了后呢，人讲媳妇最终会变成什么？婆嘛吼，媳妇熬成婆。哦，啊，当咱若准讲媳妇熬成婆时，咱若准讲熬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啊，较早大家安尼对待咱艰苦读。啊，安尼咱敢袂当搁对安尼咱的媳妇啊？啊，当然唔使，安尼叫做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吼。啊，媳妇熬成婆的时候，咱绝对袂使安尼做，喏。啊，同款意思嘛，咱孝敬别人，我们四周围的人，啊，嘛有可能是安尼做啊。哦，安尼对待咱的时阵，好，有个人伊就心存一个心理哦，哎，啥物人对安尼，我嘛是想要对安尼，不好嘛。不咯，伊生活不咯，但是哪就讲伫咱这个所在，我们要有同性理之心的时候，咱有中恕之道的时阵，那呢，当然就是会使。哦，咱对待咱无爱，咱嘛袂安尼去对待。咱无爱，当然讲别人是对咱安尼，但是咱袂对别人安尼。这个是讲比较消极的一个做法。哦，但是有那是下着这个意志。好，啊，那这个较积极来讲，就是讲己立立尽，己达达尽，己利利人，己达达人。哦，因为毕竟，咱今日讲大学三公理，又讲到这个在人民的，在亲民爱较会当达到至于至善，所以又对成个外行的功夫。所以呢，咱即摆毋是讲我当然修我家己修好，修有够就好啦，毋是讲我当然己立就好啊。哦，啊表示讲吼，当然即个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，即个功夫还佫无够呢，还佫达到安怎？较积极的，己立立人，然后己达达人。哦，因为这个是咧讲啥？来，像是讲当时设条说准有四声门。看着讲，人世间就有生老病死这四大苦，哦，所以呢，伊就去修行嘛。伊目的就是因为伊看着有这四大苦，伊嘛就是讲啊，我嘛以后嘛拄着这四大苦啊，所以就是要解脱着这苦。啊，所以当伊修行了后，敢有讲啊，我修行就好？当然无啊，哦，所以呢，伊嘛是，我家己要解脱着这苦，我嘛要互所有的众生会当。脱离了这生死轮回苦海，哦，这个叫做悲心嘛，这个叫做悲心，哦，悲心。所以呢，一个人啊，总讲有同性理之心的时候，性理之心，咱看咱四周的，咱顶面的咱下面的人，咱的前头前，咱后壁，咱的左甲右，哎，感觉讲哎，伊有做出的这所谓的这苦的时阵。啊，咱就是讲，咱要安怎发着这个悲心去度化伊，啊，怎么去度化他？哦，啊，要安怎度化伊？咱就他拄顶面咧讲嘛，怎么去影响？哦，啊，要影响就当然，大先拿伊过来讲，讲咱头下去，讲安尼先来改变咱家己，啊，你靠我互人影响，咱要有迄个德，讲本身要有咱道，咱有迄个德性，咱就会改变。哦，就咱亲像咱老前人，咱老前人当时也在世时阵，下面了有30几个这个理事单位，然后咱这个所谓的一贯道里面，人讲半壁江山啊，哦，啊讲实在有个人根本嘛捌去看过咱老前人，哦，但是呢，毋
毋捌去看到咱老前，咱即摆拢去感恩伊啊，哦，会去感念伊啊，会感受到伊的德行啊，啊，这是啥物原因？就是安尼来，哦，啊，所以就是家己先做标准。哦，这咱大家拢知影，家己先做标准去我大医生，啊，所以伊的德自然个会来到咱每一个，伊才会有合。哦，咱所以咱即摆去感念，哦，啊，真差多差多，咱是讲，咱有想要改变咱家己，我是安尼啊。啊，所以呢，即个处之为结义之道，就是讲同胜利之心，啊，就即个用术之道。所以呢，我前日捌看到一篇文章，这可能哦，因为即摆呢，这个网络足方便嘛，哦，啊，这赖吼，啊赖来赖去嘛，吼，啊传文章吼，其实有当时呢，啊收要10几篇就有啦吼，啊讲实在，无遐济时间咱逐篇拢去遐看啦吼，啊其实吼，甲既然咱这个前线逐个传来，遐应该是拢真好啦吼，啊，如果咱了做侪时间去遐看。啊，其中就看到一篇啊，看到这篇文章，伊是安尼写的，伊讲有一对师徒，咧回庙时内底咧修行的啦吼，啊一个是一个小和尚，一个是老和尚，哦，啊因为迄个时阵咱天气做阵啊热，啊做阵啊寒，很冷，做阵啊寒，啊因要去，啊因为进前几日路因拢出去徒步嘛，化缘对嘛。哦，啊，化缘呢，啊，但是啊，化缘无啥物物件，哦，迄个小和尚感觉讲吼，遮个人吼，就是拢无啥物同情心啦，吼，啊，要去甲伊感化了够困难的啦，吼，所以拢加减啊会怨叹，吼，会怨叹，啊，会有一寡杂念出来，安尼，吼，啊，因为到因咧早的时阵吼，天出恁个咧落雪。啊，所以呢，这老和尚呢，师傅呢，赶紧甲这个小和尚讲，我靠，天气遮冷吼，咱今日较早困的啦，早点睡觉，哦，较早困的，较早。啊，即摆呢，较早困当然去面床啊，面这被安尼个夹落，啊夹落了后呢，有一个啊，这老和尚问这个小和尚讲，你即摆会感觉会烧袂啦，会温暖袂啦？这小和尚伊讲会呢，哦，真感觉会温暖。啊，那安尼，伊就甲问，哦，你即摆感觉会温暖，到底是即领棉照批互你的吗？啊，是你家己本身的即个温度呢？这小和尚伊嘛知影咧，讲啊，当然嘛是我的温度啊，因为即领棉照批，即领棉照批本身伊也袂是温底，伊就袂发烧的嘛，你敢会发热？袂啊，伫讲去买迄落花热衣，啊，花热棉被，本身的花热，啊，若无一般棉照会卖嘛，对吼，啊来，即摆这老和尚甲小和尚讲对啦，你甲看，即个温度的来自于你家己本身啦。但是当你互即个棉照被时阵，这棉照被敢会阁互你温暖呢？今日假使讲咱若无交被，后来，咱会感觉寒袂？会啊，虽然讲咱家己本身有温度无毋对啊，但是咱会穿会寒。要毋过当咱甲棉照被了后来，虽然讲伊袂咱家己本身棉照被袂产生温度，但是咱予伊温度会阁倒转来予咱啦。咱予伊了后，伊本身棉照被会烧嘛，温度会阁倒转来予咱。后来，啊，所以这老的时候就是安尼讲咱今日要出去度晚呀，日子嘛。咱会感觉讲因无啥物温度互咱，但是咱来坚持一点，就是讲咱来温度互因啦。只要咱若真有无温度互因，自然就会温度倒转来互咱啊。哦，咱袂当来讲哦，因拢无温度互咱，就是即个意思嘛。啊，所以咱今日讲伫咧办着即个道理嘛，但是啊，咱加减减嘛，拢会安尼一些怨言出来，啊，啥物人安怎，啥物人安怎，哦，啊，当然啦吼，咱若准。是我家己拢加减有嘛吼，所以咱老师毋则做一首长歌叫做啥物？叫做心甘情愿吼，啊毋通哪做哪了安尼吼，一面做一面了吼，所以吼，咱只要有温度吼，来自毅力
而利人，而达人，度人同心利之心，安尼个是叫做啥？叫做结己之道。啊，其实伫即个当中嘛是讲叫做是影响，也是一种影响哦。啊，所以咱在即个诗经内底，伊就做安尼比喻，吼，这叫做印证啊，吼，印证。伊讲独子君主，民之父表，民之所好，何之民之所恶，何之处之为民之表，吼。独子君主，即个子无啥物意思，吼，也是一个造词。伊讲嘛，伊早所讲君主，其实就是咧讲一个上位者，吼，在上位者。我一个在上位者，若准会当互老百姓拢会当和拢呢，啊，那呢，这个是老百姓的习惯，吼。当然，毋是咧讲伊亲生伊的啦，吼。人讲，像咱做官讲做，嘛是共款，然后当然伊就是咱的这个习惯共款咯。啊，所以后壁面伊就安尼解说讲，民之所好，何之民之所恶，何之处之为民之表，吼。啊，要安怎才会当独子君主，民之表？啊，老百姓伊所爱，你互伊。伊要爱啥你互伊，啊伊毋爱你莫互伊，安尼就是这老百姓的老爸老母。好来，啊当然，这安尼咱就会当讨论啊嘛，因为这句其实就是咧印证头前讲遐物件，啊互甲恶，咱要爱甲咱无爱，啊咱已经清清楚楚啊，对无？咱袂当讲吼，我毋爱食。我莫食鸡酥，我莫煮鸡互食，我莫扫地螺，你也莫叫我扫地啊！毋是啦，当然毋是安尼。所以这说民之所恶，天之所好；民之所恶，是天之所恶。哦，这是咱儒先祖所讲的。天意所无爱，就是啥？当然就是毁刀败剑的代志。哦，啊，若天所爱呢，当然就是。咱会当建立一种圣业、圣德，因为天所要爱，哦，啊，所以只要讲咱会当互老百姓食物件，啊，那咧自然就是叫做老百姓老爸老母。但是咧，若准以咱即摆现在即个时代条，就安尼甲讲，咱来做一个参考。咱若总要做民调，咱讲好，咱来做一个上者，讲，哎，咱上者，咱要爱。啊，到底个爱互咱啥物件，咱较会欢喜。当然，咱会用着咱家己的事情来伫咧讲嘛，哦，啊，咱一般咧讲咧，我要当满足着我财色名食睡，吼，这物件，啊，你上介好，我要当满足我，啊，你上介好，啊，讲实在，若去讲真正拢会当满足，其实莫讲满足，应该会当讲满足。我提供互你要爱啥，我提供互你咯。敢会算落去讲实在，也是会，但是咱来考虑的一点啊，今日民之所好，伊若准讲好财生命，失随这物件，因为毕竟咱人的人心嘛，咱即摆讲人心哦，毋讲天心哦。哦，咱人的即个人心，伊是袂满足的。所谓袂满足，就是讲当这物件提供我哋可能就是讲，我们会变成一个好逸恶劳，吼，就是一款即个现象，甚至咱人即个心会变。咱就是讲，咱今日会去做检访科的人，难道在这物质上比咱较好的人，伊都袂去环境吗？毋是安尼啊！要使即个超跑的人，伊共款。做一寡做奸犯科的事情，所以并不是讲我这物件老百姓啊，真系我拢互你这代志就拢总解决，绝对唔是安尼。哦，所以叫做是惯啦，那个叫做魔，那个叫做魔。啊，所以呢，民之所好是民之所恶，就是以着这天之所好甲天之所恶来伫咧讲，安尼才是叫做是民之表。咱就是我会阁甲咱简单做一遍。
所以咧，有注意安尼讲啊，讲天之所好，降不好福；天之所好，降不恶之福。好甲恶，该自天数足于万人之妙。吼，最后一段吼，就是有来共阮诗经讲，讲接地南山，为少炎凉，赫赫疏影，民富逆江，有国者可以不行，刻即为天下乐意。吼，这内底文字有哪？那向有看讲在是咧讲啥啊？咱简单来做一个解说，讲这就是讲咧形容伊个山嘛，啊，徛足悬，壮丽，高大，那就是这。啊，过一粒山就是讲南山，南山啊，种一粒山叫做终南山，吼，终南山。啊，这粒山伫咧山，这个山应该伫咧倒手，用甲对面山西的这个景内底吼，微少炎炎，就讲伊这粒山咧吼，这个大粒石头咧，它啊，所以看起来非常的俊俏，哦，善俊啊，所以甲讲炎炎。啊，因为过去吼，咱若算讲做大官啊，拢变朝做白朝南啊，五南哦，五南大家讲这是，就是安那就是做大的意思。啊，所以来讲终南山嘛，所以用迄个终南山来形容啥物啊？赫赫诗影，赫赫诗影，哦。这诗影咧，它就是讲伊作品咧威严宽盛。啊，为啥物讲伊有宽盛？其实这诗影就是当时咧上通时代一个现象、宰相对啦。讲一人之下，万民之上。哦，啊，当然啦，这是咧指人。哦，指某一个人叫做啥物？诗影。哦，啊，其实伊则嘛当甲讲叫做是官职，就讲已经做甲讲一个宰相的人，做甲宰相的人。哦，这官已经足大嘛，咱像咱即摆所谓的这个行政院长共款，行政院长。哦，啊来，咱甲看哦，伊即个官已经做甲遮大，啊像终南山安尼徛伫个所在，所以呢，咱咧甲看起，拢看甲清清楚楚，嘛讲民富逆江啦，吼，讲这老百姓呢，隆重为你作为阮的这个目标，哦，讲逆就是讲你啊，将就是讲瞻仰或仰望。你做啥拢看甲清清楚楚是之外，会当下效法你，但是你嘛是有可能来应用我。你做了毋好嘛是来应用我，啊。有国者不可以不行，辟即为天下乐意。讲有国者就是讲当政者或者是当道者，哦。当政者，哦，即摆当政者国民党嘛，国民党咧当政嘛，啊，啥物人讲来就做总统就是当政者嘛，吼。所以呢，一个有国者袂使无谨慎，袂使无谨言慎行啊。偏的意思讲偏，心偏就是讲行为偏，心嘛偏。只要心甲心拢总偏去啊，已经非道败极啊，哦，啊那咧即个时阵呢。为天下乐意，乐就是安那头话台的意思啊，哦，头话意思，咱像咱正讲释义嘛讲着啊，哦，尧甲舜，哦，人伊交咧对，以前来带领着这老百姓，所以这老百姓安那拢对，做咧个对，但是呢，结果丢呢。虽然讲用了真侪即个令较令，但是呢，到尾啊，这民不从啊，甚至呢，到尾啊，安怎要商汤来清开嘛，对无吼？所以呢，这员讲是一种的即个励志啊，一种的励志。所以有国者不可以不行，即为天下乐意。哦，乐意，哦，即为乐意，歹势啊。该加字哦，我甲再咱整理一下，无咱将错就错唔对去啊吼。哦，即为乐意，哦，即为天下乐意啊。所以吼，当时即个
顺地。顺地是啥物人传落去的？就是尧地，尧地。啊，其实哦，当时尧地要传互顺地时阵，即个顺地吼，伊无爱啦，伊偷走去秘。其实讲伊秘嘛，无秘条的吼，去讲某一个所在咧，伊两摆互伊找着。因为即个尧地伊还阁有一个后嗣，伊希望即个尧地当传互伊后世。但是因为当时顺地伊是一个孝子嘛，伊德行非常好啊，即个老百姓拢要对。所以呢，伊走到对某一个所在时阵，伊这老百姓共款甲对去呢，感觉对还有一寡代志吼，拢希望讲伊来帮伊处理呢。伊无爱代志，人咧自然吹讲希望伊来领导伊呢，啊，就是安尼，哦，啊，但是呢，所谓的节跟奏呢，就无共款啦，就无共款。所以呢，白白是共款是徛伫迄个威胁伫咱悬的人，一个。经验性的，吼，教迄个德行，啊一个呢，非道败德。人讲啊，到尾啊，人讲，就咱亲像讲，你讲伊个人就已经安尼到咱即摆已经三四千担啊吼，还佫共款拢咧甲人讲话自助共款。所以呢，这个讲是袂使无小心情。所以在上位者必戒心恐怖，以持其身。树福失德之后，民皆福之。此可见君主结己之道，必先戒心恐怖，以立其德，如何可以平治天下国家矣？所以上周之可见的，故必是在己不在民。哦，毋是这老百姓的问题，是啥物人的问题？是咱家己的这个问题，我们自己的问题。哦，所以上座叫人家逃亡。嘛是共款啦吼，好，这是最后一段的这个部分啦吼。啊，当然这两段这《诗经》所引证的有影是咧引证的头前讲遐，就再进一步哎，这《诗经》内底安尼讲。所以呢，伫即个内底，互我今日所讲的，本篇为何以德感化万民之，不以利讨好老百姓呢？为啥物呢？不去讨好他，其实哦，咱今日若准备互一个人哦，哎，要对人，有两种，一种用德，一种是去讨好他。只要人从人迄落去佚佗遐低啦吼，伊要互遐对，我只要供给你食，供给你穿嘛，对无？你要啥我钱互你，哦，你要食我互你分食嘛，伊敢会对？有哪会对呢？共款会对哦。但是当无食的时阵，伊敢要去对？当然嘛毋对啊！做明明显的一件代志吼。所以呢，为什么要以德感化万民，而不以利讨好老百姓呢？讲德者本良，才者不良。吼，德确是一个本嘛。假使讲咱若总讲无以德即个作为根本的时阵，就咱真有这根咱顶无落。啊，若安尼，即个骨，即个树枝共款，无法度通拢无成。哦，材质是一个骨。当然，今仔咱若准讲，假使讲老百姓拢总无通食，共款会发生问题。哦，共款会发生问题哦。所以后壁面其实有哪有咧讲着这个物件？哦，咱大学后壁面了共款咧讲着这个。但是呢，国不以利为利，以义为利啊。咧重点迄个本做面仔重。今日若准讲国以利为利，目睭前咱看，那亲像是真好啦。吼，那亲像是真好哦。但是时间一个过去了后，讲实在，伊个叶伫后壁面对啦。就咱亲像咱讲过去，咱台湾这经济当咧起飞的时阵，吼，工程一间一间安尼直直咧起，啊，所以污染也非常的即个多。但是呢，咱讲啊。台湾钱因卡北啊，但这个钱到底是安怎换来？吼，人讲血汗钱嘛，就是遮污染的钱嘛。所以呢，一条溪，每一条即个溪，头都拢除了讲东部以外，头都离西部这边呢，拢得。哦，拢已经是污染啊。好，咱即摆再来看，即摆大家拢环保意识抬头啊，开始啊。要做即个环保的工作，但是要恢复到原来即个面貌的时阵，咱甲想，爱去开偌济钱？啊，你讲要搁恢复到安尼，简单无？
讲实在是足令人困难的。哦，所以呢，迄阵只是讲哦，我只要当趁着钱好，但是后壁面所带来后端，即摆拢开始伫咧成熟，开始伫咧成熟，但毋过呢，可能哦，还佫无够迄款啦，所以目前以即摆目前，全世界即个。每一个国家来讲，虽然讲环保意识已经渐渐抬头，啊，毋过有当时啊，甲经济啊，总讲起冲突的时阵，有时阵嘛是拢以经济为主，所以这是用安尼做比喻。好，啊，若总讲理甲义已经冲突的有时阵，他是讲哪，总讲用理作为头前的时阵，啊哪呢？这个流端伫咧对一道，伫后壁，后壁面。所以呢，咱今日讲这个影响，就是讲用德来影响。用德来影响，所以咱讲投其所好。咱今日当我要投其所好，今日咱要度这咱的道亲来听道理，要来求道。有时候咱嘛，我们也是要投其所好，投其所好，若无咧，当时啊，咱来想看卖啊，我像过去拢爱，大家拢来遮听道理。也是，咱啊去啊，搁等较济，较早的人啊济就听道理足欢喜啊。但是即摆人拢叫来遮点点安尼坐咧听道理，无一定袂。啊，无一定袂时阵要安怎？当然就是爱改变方式，改变方式叫做投其所好。啊，你搁甲伊安怎无？我用啥物款的方式，咱来投其所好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就是要感觉要感化，啊，要感化就是讲爱客，啊客就是讲爱客机。客机讲爱投其所好，好，安尼你会使啊吼，好，安尼你来听道理。但是你咧客机的经营之下，你嘛是爱，咱嘛是爱当客理的。啊，无咱当客机，就咱像我担要理好伊，但是咧义无达对伊后壁的时阵，理甲义冲突的时阵，到尾后端又对后壁，变成安尼。所以呢，有客机嘛是爱客理，啊，所以咱今日讲德以德感化万民。要在上者，伊要安怎会当使着老百姓来对，会当治国到甲这个平平啊？当然就是讲以这德来感化这个上界重要。这也就是今日互我甲咱参考的一篇伊一个重点的所在啊。不是个，因为一篇来讲啊，对我来讲实在是，淡薄仔了解，但是这个了解啊，足少。啊，所以伫咧讲的过程哦，讲实在啦吼，这种头头是用图啊，即个看来咧讲啊，当然会印证着一寡大学教授啦，啊，师尊的即个话来甲咱做参考啦吼。啊，当然讲了无合毋对，变不了。啊，希望讲咱前面，咱点论师，咱各位前面内底，咱甲互我指正，甲回应观众。最后，祝咱各位身体健康，道丰德，感恩。大众请起立。